先给大家看一篇文章，就是我们昨天和这两天呢一直在给大家讲营养学的知识。来，我们看看这样一个问题啊，不仅感冒咳嗽不能吃羊肉，这3种现象的人更要注意，这是健康成都的官微。健康成都呢是成都市中医药管理局的一个官方微信，因为现在他们自身的公众账号里边做的也挺好玩的。前面就讲了一个故事，那么就是吃羊肉呢，哎，我们从这里开始看啊，来，那么你会发现。冬至，因为马上叫冬至，北方有一句话叫什么？北方人要吃饺子。那么为什么说冬至要吃饺子呢？冬至呢，其实是一年4季当中我们所说的一个非常要开始进入到寒冷的季节。冬至嘛，冬天来了，要进入到非常寒冷的季节。北方有一句俗语是冬至吃了饺子，然后什么就是冬天不动耳朵。其实呢，饺子这个食物啊。为什么我们在冬至这一天你会选择吃它？核心的一个原因，饺子是个高热量食物。饺子是什么？有面、有油、有肉，那么还有一点点蔬菜。那么它的比例其实跟个汉堡包一样的，也是面多、肉多、菜少，所以它也是一个高热量食物。所以说这就是我们北方的选择。那么四川人呢，在这边他也选择了是在什么吃羊肉。所以我们跟大家讲过，为什么今天。就是在中国古代，在中国的这个南北方还都有一个习俗，一到这个季节，南方就有高方节，包括广东，包括我们的包括上海，包括江苏，包括苏州这些地方都会有高方节，南方人特别喜欢吃高方，所以在这里面我们也给大家就是这样的一篇文章，其实大家不用只把它盯在羊肉身上，我们要从羊肉延展到高方，我们当代的人应该怎么吃，包括饺子我们应该怎么吃。大家千万不能说像以前一样，我想吃就吃，因为想吃就吃会带来很多的身体的疾病。这里边也谈到了一个观点，来，我们这边看看。那么，最近感冒咳嗽的人，那么什么叫感冒咳嗽？感冒啊、咳嗽啊，这都是我们所说的身体当中出现了什么炎症？出现了什么呢？细菌感染、病毒感染，或者说出现了一种慢性的什么这种炎症的这样的一个状态。那么为什么不能吃羊肉？好，我们在这里边大家也谈到了。这句话呢，不是四川有的，是我们全中国都有的。全中国的4大名羊，大家知不知道全中国的4大有名的羊肉是什么？在四川的成都是他们在它的简阳的那个大耳羊，简阳的羊肉汤在全中国非常出名。还有山东的单县羊肉汤也非常出名。还有就是我们海南的那个黑山羊，那个也是一个叫什么加鸡羊吧，还是什么叫什么？反正海南的一种黑山羊也是非常出名的。所以说，在中国呢，当然还有就是我们中国西北的这些羊肉，这些都是非常出名的。那么大家都有这样的一个认知，冬天吃羊肉。那么因为我们跟大家讲过，一到了冬季，它的整个气温是非常的寒凉，那么我们要进食什么呢？温热补阳气的。那么大家在这里面要学到一个知识点，羊肉这样的一些我们讲过高热量的食物。羊肉100克的羊肉有200多卡的热量，100克的牛肉只有120卡的热量，也就是说，羊肉的热量是牛肉的1倍以上，所以说它就被列为了一个温热的食物。这也就是我们昨天给大家讲了，我们为什么会选择，有些人会吃鹅，有些人会吃鸡，有些人会吃鸭，甚至包括我们为什么会说把一些食物呢，你包括绿豆，我们就认为它是清热的，而黄豆和小米就认为它是温补的。那么为什么会认为这个小米是温补的呢？因为它里边含有着一定的油嘛，含有着一定的维生素 E 嘛，它黄黄的这个颜色。绿豆呢就是一个纯粹的碳水，是一个它可以做凉粉嘛，它没有油，它可以纯粹的一个碳水结构。所以大家就慢慢的就要理解了，哦，原来我们说的温补其实就是一个高热量。好，在这里边看到了。这篇文章呢，我看完之后就给他做了一个评价，他的结论是对的，但是他讲的这个逻辑关系，当代人听不懂了，所以我们要让大家重新解读一下。那么好，在这个里边，我们产生的这样的一个症状，并不是说什么叫肺是喜润讨厌燥热，我们的身体的各个脏器都讨厌上火。所谓的上火就是慢性炎症的一个表征，而当我们已经出现了感冒啊、发烧啊，包括咳嗽这样的一些这种感染性的炎症之后，你如果再用这种高热量的食物，会增加炎症的发展。其实这跟你长了口腔溃疡，你去吃羊肉，包括你这两天你的这个有这个烂眼角，然后你去吃火锅、吃燥热的食物，都是同理。所以说在这个时候呢，大家要懂得，来，我们在这里边他也谈到这个问题啊，
今天的这个文章当中挺有意思，就谈到了一些舌象，我们给它简单的看一下，大家也要学会一点知识。那么这个里边谈到的是什么呢？舌头很红，红、肿、胀、痒、痛，这个是炎症的非常明确的症状。红，我们包括肩膀，大家肩膀如果有炎症，肩膀也会发红。我们有关节炎，关节也会发红。我们有类风湿性关节炎，我们的关节也是红的。所以说我们有了皮炎，我们的皮肤也是红的，红、肿、胀、痒、痛。那么你来看这样一点，舌头很红，甚至什么有红点、芒刺，那么这个内热，其实这就是舌炎的一个反应。大家能看到这张图了吧？这就是我们的舌头有了非常严重的炎症。那么炎症它发生在皮肤也是这个状态，红一堆的红点儿，那么热乎乎的很红的状态，越红代表它的炎症越活跃，颜色开始变黑了，证明它的炎症在消除了。其实这就是中国人就是把它叫做内热，其实就是我们所说的慢性炎症的一个表现。好，我们再往下看，这个里边出现了舌头很红，甚至很干，甚至出现了裂纹。那么这个状态也是我们所说的舌头出现了什么呢？大家会发现这是什么？阴虚，阴液大伤。什么叫阴液大伤？这就跟我们所讲的皮肤干燥是同样的道理，你的唾液分泌量完全不够。谁容易出现这个问题？你的口腔缺少了咀嚼这个动作。那么当我们看到这个现象的时候，大家就要把它想象到，这个跟我们脚后足底的这种角质细胞的开裂是一样的。那么你的身体，它这里边所描述的中医的症状是什么？叫做阴液大伤。阴液包括什么？我们的滑膜液，我们的唾液，甚至包括我们的干眼症，眼睛里边特别的干，这些在中医里边也叫做阴液大伤、血虚湿润。那么阴液大伤就是你体内过于的干燥，让它们的产生受到了影响。那么我们放到口腔里面，就是我出现了我的口腔里面的黏膜的炎症，它自己的我的这个口量这个唾液的分泌量受到了影响，这个叫阴液大伤。什么叫血虚湿润？血液当中的含水量不够。血虚，虚是什么？虚是你血液当中所谓的一些应该有的物质它没有。比如说我缺乏维生素 A 也叫血虚，我缺乏维生素 D 也叫血虚，就是你的血液当中少了一点东西，我们就把它叫做一种虚的一个状态。那么湿润是什么呢？正是因为你的血液当中缺少的一些物质，让你的唾液的分泌量不够，你身体的滋润度是不够的。所以这会儿就是我们所讲的，甚至包括阴液大伤、血虚湿润，包括这个邪热炽盛，和我们所谓的少白头都一样的关系，都是因为这样的原因。所以说中医所讲的很多道理，我们要学会是什么呢？用现代医学的眼光去看待它。好，再往下看，你看都是这样的一个问题。你会发现这个状态是什么呢？舌头很红，舌苔很厚。我们跟大家讲过，当舌苔很厚的人就会出现一个什么结果呢？你的舌苔之下会有着非常丰富的有害菌，就是厌氧菌。我们的舌苔就形成了一个什么呢？牙龈的结构。我们的牙缝里边会长着很多的厌氧菌，这就是我们要通过用牙线呐，甚至刷牙呀，甚至吃蔬菜呀去清除。为什么说牙结石会伤害我们的牙龈？牙结石是长在牙龈上的舌苔，舌苔是长在舌头上的结石。它的主要的问题是什么呢？让我们的舌头，让我们的牙龈没有办法接触于空气，没有办法接触于氧气。在这样的一个环境之下，会出现什么结果？因为我们的口腔里边的有益菌都是嗜氧菌，因为它会我们的舌头在动嘛，我们在不断的呼吸，我们的口腔里边应该是充满着氧气的。厌氧菌是在口腔里边不太容易生存，但是呢，你如果出现了牙龈炎，在你牙龈的深处那个地方，
你上面又有农业，你把氧气断绝了，你给了这个厌氧菌一定的生存空间，那么舌苔也是同理。所以说，当我们出现了这个症状的时候，你会发现体内的湿热非常严重。那么这个是中医的描述，那么用现代医学的描述就是什么呢？你体内出现了，你的口腔里边出现了大量的厌氧菌，就是你的体内，因为你所形成的这样的一个油膜，你所形成的这样的一个长期性的上火的结构，那么牙结石是怎么来的？牙结石也不是凭空来的，它是你牙龈里边所分泌的，因为你这边有炎症，它所分泌的一些我们所谓的这种用来消炎的这样的一个物质沉淀在我们的牙根处形成的结石。那么我们的舌苔是怎么来的？舌苔就是我们牙齿的这个舌头的分泌物，它为了就是我们跟大家讲过，我们白天会分泌很多的口腔里边会分泌很多的分解液，那么夜晚的话它是溶举液，但是白天你吃的食物过多，吃的食物过热，它分泌的这些分解液过多的时候，夜晚你自己的溶菌酶不够，那么这两个的比例不对，会造成我们的这些东西呢，就是这种分泌物呢没有办法消退掉，积蓄在我们的牙龈当中，形成了这样的一个结果。所以大家看到了这三种所谓的舌象，大家就知道我们讲到了舌头上面，益生菌不够带来的这样的一个问题，还有什么过于干燥带来的问题，过于红肿带来的问题，其实跟我们的皮肤是一模一样的，跟我们的口腔溃疡，跟我们的肠道是一模一样的。这种舌象，来，我们再看看第一种，这个就是我们很多人所出现了肠漏的反应。为什么？你会发现你的舌头变大了，你的舌头上面的这个为什么会出现了红星、芒刺跟红点？就是因为你的血管在变粗了，我们舌头上的毛细血管在变粗。那么同样，舌头上的这个现象在我们的体内，这就是一个肠漏的现象。好，那么当我们的肠液上面的分泌物不够，肠液里边非常非常的干燥，那么这会儿的话，我们的肠道是非常容易受伤的，因为它要被我们的粪便变成更大的体积，也是非常容易受伤的。这是个干燥型的肠道。所以第一个呢是属于一个炎症型的肠道，这个是干燥型的肠道的一个表现。那么这个呢就是我们所谓的肠道里边的肠壁上有着非常丰富的有害菌，它有益菌没有办法在里边生存，这是一个免疫功能低下者的肠道。所以其实中国人所说的叫管中窥豹，我们用这个肠道，我们用舌头的这个表象，就是能够推测出来，因为你的食道、你的肠道就是这样一个样子。所以我们包括用胃也是一样，这个就是慢性胃炎患者的胃的结构。你有慢性胃炎，那么你的胃里边就是这样子，斑斑点点的出现了红色的肿胀，出现了红色的这样的一个我们所谓的这个毛细血管的扩张跟损伤。那么下面这个状态就是我们什么呢？胃酸分泌不够带来的萎缩性胃炎，就是我的除了刚开始是红肿性的，但是我们长期性的抑制胃酸，我的胃酸不分泌了，我的胃壁上开始出现了开裂，这就是我们所谓的慢性胃炎的一个结构，胃酸分泌不够，失去了滋润所带来的结果。而到了这样的一个程度上，那么这个程度，但这个状态在我们胃液当中不太出现的，因为我们胃液里边没有什么这样的一个菌。但是到了这个状态，就是我们的整个胃壁变硬，类似于我们的萎缩性胃炎的一个结果了。所以大家其实通过我们的一个简单的舌头的一个基本的表现，就能够推测出来，不管是看舌头、看眼睛、看鼻孔，大家都应该能够学到这样的一个知识。所以说在这个里边，大家要知道这句话是对的，滋补的方法很多，但是对于当代中国人来讲，一定要记住，羊肉也好，膏方也好，这都是给中国古人所准备的。中国古代的人是什么？太缺热量，大家所以在膏方里边会用什么呢？会用驴皮，会用阿胶，会用红枣，会用这个桂圆，会用枸杞，会用核桃等等等等的，用了这样的，还要加上一些中草药。也就是说，当我们进入到了秋季这样的秋冬季节，这样一个身体特别寒冷的时候，用一点点这样的膏方，对于中国古人来讲是非常非常合适的，因为他们是处于是什么呢？自身的阳气不足、营养不够的这个情况。而对于我们今天的当代的中国人来讲，如果大家还是盲目的选择膏方，盲目的选择吃羊肉，就是叫火上浇油。你原本就是有内热，原本就是有火，你在吃的这些东西是更容易让你上火。所以说，其实不是说这种方法不对了，中国的老祖宗在当年的那个时代制定的这些方法非常重要，但是对于我们当代的
年轻的中国人来讲的话，大家如果说日常来讲的话，每天又是大鱼大肉，每天呢又不太劳作，对于当代的中国人，大家尽量不要再用膏方，尽量不要再用这样的一个羊肉当做一个补的东西。那么你如果选择了吃羊肉的话，你其他的热量就要稍微少一点，就它是一个非常重要的这样的一个。你如果选择了吃膏方，你日常生活当中的油，当然如果把膏方跟油相对比的话，我当然推荐膏方。膏方比油毕竟要营养物质要多很多很多。大家要知道，膏方是个高热量食物，所以大家要对他们来讲的话呢，有所基本的认知，就是膏方不是不能吃，当你吃了膏方之后，其他的高热量的食物你就要把它降低，尤其像比如说你膏方里边带有了这种核桃，带有了这种核桃粉，带有了这种芝麻，那么你日常生活当中的坚果就要少吃，所以你一定要学会匹配，你不能说这边吃膏方又吃羊肉又吃坚果，那么你再吃点别的这种糕点，你肯定会上火，肯定会有慢性炎症。这会儿的话，膏方就会害了你。所以大家一定要懂得，当今这个时代呢，我们的这个生活习惯的不同，